花了一年的时间设计出来的衣服，就这么被你给毁了！我告诉你，你完了，你这辈子都别想再登上 T 台。如果是我们的原因，焕真一定不会逃避责任，但也请你尊重我们的模特。我花了一年的时间设计出来的衣服，就这么被你给毁了，你还跟我讲尊重？你们就等着我的律师函吧！怎么回事？ 倩里的衣服被人扯破了，刚才特别混乱，也没有找到罪魁祸首。安妮，今天这件事你必须给我个说法！我花了一年的时间设计出来这件衣服，又花了半年的时间筹备了这场大秀，今天要是被毁了，我就……哼！我就跟你们打官司！哼！我没有，不是我。这是怎么回事？安子，我们也是老朋友了，你给我点时间。 原来是有人在故意捣鬼啊！我现在就去一个一个的排查。现在追究这些已经于事无补了，当务之急就是解决问题，保证倩怡能够顺利登台，不然业界对我们的评价就只有不专业了。哼，安子，恐怕你这件绣服要改变一个样子呈现了。怎么呈现啊？撕裂的情况呢？我已经看过了，即使勉强缝上，线条流畅度也会大打折扣。就只有一个办法。 改，改？这可、个、是我倾注了心血的孩子，怎么说改就改？就是意义重大，所以才会有这样的提议。如果你现在因为一时意气不改的话，这个后果你我都清楚。这场秀对你来说有多么的重要，你我心里也清楚。这场秀结束以后，我损失的只是一个小模特和故事的违约金，而你，话已至此，你自己衡量吧。 时间那么紧，就算我想改也改不出来啊！你有本事你改。 違う <laughs> 太漂亮了，嗯，看来真好看，嗯，真棒，太好看，真是，太好看了，谁不见了？谁不见了？千怡，你真棒，谢谢苏总，那我先去换衣服了，嗯，那我陪他一起去。